美国总统川普昨日社群平台宣布讲，会伫台湾时间今仔中昼到暗时公布7个国家的关税协议哦，从10分点开始会去通知愈一个国家。有专家是认为，台美关税谈判的关键会是伫232条款的调查。那咱的半导体等产业哦，风险真悬的关税，就会对咱造成真大影响。美国总统川普搁一摆发文宣布，会伫台湾时间9中昼到暗时至少公布7个涉及无效的国家，从透早开始，也要搁公布搁较侪国家。有专家认为，台湾无伫头一波关税公布名大中搁较好。代表也咧讲，也毋过谈判关键就伫232条款，因为调查范围包括台湾出口到美国的外八成。因为232调查，它是以国安的名义去做调查，比如说它针对半导体、针对 ICT 产品，那这一些现在目前对美都是零关税。一旦这些产品加征10%、15%甚至20%的关税，我认为影响就会非常的大。自从美国总统川普10月宣布对顶关税、各省级烦恼风扣税，拢赶伫就半年出回，财政部特别公布6月海关进出口无效统计出口533.2亿美金，创历年单月新高，比顶个月增加3.1%。以出口来看，台湾6月对美出口172.7亿美金，增幅达到90.9%，品项包括主统甲实体产品、电子零组件甲机械。6月台湾主要国家出口，中国甲香港是145.54亿美金。美国达到172.7亿美金对美出口，规模超过中国甲香港。有学者烦恼，台湾对美出口金额悬，对台美关系谈判较不利。其他专家有无同的看法。这些拉货潮才会让我们的这个出口创新高，但是这个是短期的现象，也不是长期的情况。即便它有关切，那我们还是可以就是以目前这个情况来跟他做说明了。所以我并不认为这个跟谈判会有什么太大的关系。台湾还未收到关税通知单，市场出现无确定性。初到台股早盘开价，随后变红上攻，卖上悬22437点，新台币对美金以29块控告开出，盘中卖29块1角1，变3分3。公视新闻采访报道。